各位好朋友们，大家晚安，欢迎收看亚洲我最标。那么在礼拜五的行情走势里面，我相信很多投资朋友呢都看到一个重点，就是说今天的盘势是不是有在拉台积电呢？好，我们荧幕稍微再调整一点点哈。来，在盘势的架构里面，投资朋友有没有发现今天的一个盘势节奏很明显的，当指数在往上推升的时候，有没有？指数在往上推升的时候，今天台积电跟大盘的加权指数有守住季线、守住半年线，大家都看到了，也确实应该是政府基金或者是说台积电的 77% 外资持股呢有在守指数。但是呢，我在今天的一个传真稿分享里面，一开始也告诉大家说，这个盘势节奏有没有？当你看到台积电，哇，好厉害，拉到 227.5， 从224拉到 227.5， 收在最高点的时候，你有没有注意到，今天的电子类股，上市的电子类股，收盘价跌破半年线，跌破季线。你看我今天的标题，我说今天的标题里面呢，我在跟大家讲这个重点的时候，有没有跟大家讲这个重点的时候，来，电子股破季线破半年线，其实大家也很期待说今天晚上美国道琼连续八天下跌之后，现在的电子盘有在做反弹上涨哦，道琼电子盘上涨反映八天下跌后的一个涨势反弹，就像今天的亚洲股市，大陆、南韩、香港也都是先破低点，破今年新低以后有反弹，因为市场预期呢，大陆要定向降准，放资金来救市场的活络。那么这些观点都到其次，最主要的我们要提醒，第一个，大家看到电子破季线破半年线，老师，这是下礼拜一还是今天？今天，电子类股破季线破半年线，我不是跟你预告说下礼拜哦，下礼拜一台积电一除息下来，指数蒸发70点。当然，大家知道说台积电一除息之后会影响指数跌破季线、跌破半年线，但是我现在讲的不是下礼拜一，是今天。6月22号，可能一般投资朋友，你看这么多的分析，没有人会告诉你这些内容。那么在这个重点的部分里面，你回头想想，6月7号大盘11261的时候，我说我在卖股票，我知道今天大盘跌到10828，指数短短几天跌了433点，有人带你又在抢股票了，我没有。其实啊，很多好朋友也有会员朋友刚跟我反映说，老师，你的黄金大标股或者说你在台面上介绍的一些强势个股为什么不去追价？好朋友们，会员朋友们，你们想想看，我带会员操作考量的点不是说有些投资朋友要放空，我们最近介绍的精华啦、上银啦，真的一个一个都大跌，为什么不能放空？被动元件包含了华新科、国巨、齐力新也都是大跌下来，为什么不放空？其实很多因素，大家如果多了解的话，你就知道我们做一个老师要考量的操作点很多，不是说每天看到我盘面上强势的个股，在新闻台连线的时候很多强势个股都可以去追，如果每天就跟新闻台播报新闻，我们在介绍这些强势个股的话，分析这些强势个股都要去买，我告诉你一个月至少50档股票，扣掉重复的啦，扣掉重复至少50档股票，天天换，这样子是不行的。很多会员朋友可能有些不接受做空，有些呢不接受短线换来换去，赚个1%2%就跑的，没有办法，因为我们在投顾做了这么久，我们知道这些观点。就好像11261跌到今天10828，哇，跌了433点。我们也算都是真的都避开来了这一波433点的下跌，但是今天是一个关键日，是一个跌升强反弹进场的关键日，还是一个中继反弹继续还要下跌的关键日？
重点不是在台湾，在美国的纳斯达克，听清楚哦，重点是在美国的纳斯达克，今天会是最关键的重点。怎么说呢？来，我们仔细看，你看台积电尾盘作价是没有帮助指数的。怎么讲呢？你不是说看台积电的股价守在 227.5， 礼拜一只要部分填息，填个五毛以上，它的最低点220不会跌破，不是这个意思。台积电尾盘是不是真的有在作价？收盘收最高，本来低点压回来2.4，这个2.4比较符合今天早上礼拜五早上美国 ADR 的跌幅。但是你仔细看哦，尾盘拉起来，拉了3.5块起来，你会发现指数台积电拉起来了，但是下礼拜一指数台积电就要蒸发69.79点，那接下来礼拜二还有国泰金、富邦金蒸发19点。礼拜一、礼拜二，大盘指数，你说季线、半年线有没有守住的意义？没有，好，真的没有。关键重点不是只有除息因素哦。来，你看看加权指数今天是不是有留下一个跳空缺口？这个跳空缺口前面还有实体 K 线，还不算是非常非常弱的，最主要是季线、半年线能不能守住？我说6月25号破半年线。目前半年线的位置10868，怎么讲？怎么看？下周一二蒸发89点，不用说，如果礼拜一、礼拜二蒸发89点的话，当然会跌破。下礼拜一、礼拜二一压回来，一开盘的点，回到今天的低点，就是10828附近，再加上一部分的填息，当然是有机会。接近回到半年线，能不能站回去？不是只有看台湾这个部分去猜啊。最重要的，来，投资朋友，你可能没有注意到，很多很多分析在盘中都没有注意到，今天的电子类股，你仔细看，收盘价6条均线是不是全部跌破？收在446.12，电子类股的季线446.82。小小跌破，对不对？礼拜一台积电除息，电子类股要蒸发5.284点，一开盘在这个低点，今天的低点稍微低一些，然后台积电会部分填息，就是开在今天低点上来一点。你说看到电子类股今天先破季线、破半年线，要不要警惕？我们做老师的带会员投资朋友操作，其实很多投资朋友真的是一辈子的心血的一个积蓄啊，财富啊，都是我们很用心的带着投资朋友去做操作，而不是说每天换股票换股票，每天换了很多强势个股，那是在做生意收会员。其实我们都是凭良心啊，把良心摆在前面，带着会员朋友做操作。所以相对的，你看到说当电子类股它其实已经破季线、破半年线，为什么不多等一下？这一段行情433点，我们都已经避开了。我们这个地方今天的低点，我还是不猜低点。我为什么不猜低点？说这个地方跌433点，赶快来抢反弹。为什么？很精彩哦！接下来是关键重点，美国纳斯达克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那么这个重要因素里面，你仔细看。道琼19号的时候，我说跳空缺口破，季线支撑不强，对不对？你看这个时间点，哇，已经连6天下跌了。不要说6天呐，今天早上7天、8天，有没有？有没有跌破季线？道琼今天早上破季线呢，破半年线呢？道琼破季线、破半年线，连续8天下跌。连续8天下跌是1年3个月连续下跌最多的天数。如果今天晚上再跌的话，今天晚上又是开高哦。你仔细看，以现在的道琼电子期来评估的话，一开盘开个100点左右，刚刚好在季线下面一点，会不会站上？会不会能够反弹？大家其实很期待，我知道。
可是你忽略一个很重要很重要的因素，道琼这一波已经跌了860点哦，道琼跌了860点。我在前两天19号收盘的纳斯达克，我说两日内中长黑，还记不记得？昨天早上礼拜四的早上还给你跳空开高创新高，是什么股票拉上去的？亚马逊、奈飞、美国科技股，尤其是亚马逊的市值很高。亚马逊带着这个纳斯达克指数礼拜四早上创历史新高，那今天早上纳斯达克差一点点又要创新高哦，一根中黑，虽然说是跌幅不大，但是它是开高盘，开高盘一根中黑压回跌破十日均线。为什么？美国的最高法院在礼拜五的早上已经确定一件事情，礼拜四的行情已经反映了什么事情呢？美国最高法院允许美国各州像亚马逊等等这些网络零售商强征销售税。你说这些亚马逊之前赚太多了，哇，这一波呢被各州如果去磕销售税会不会受影响？那关键重点不是在纳斯达克道琼哦，是在纳斯达克。纳斯达克礼拜四的这一根中黑跌破十日均线之后，相对的纳斯达克是真的有瞌睡的利空。你看啊，这个川普政府啊，不但是对外宣战，连对内也要宣战。前面四月份的时候呢去挑战谁？特斯拉。现在呢又告诉大家电子商务这些零网络零售的电子商务呢要可以去强征销售税。你说对这些电子商务，对美国纳斯达克会不会打到要害？好，这个内容最关键的就是礼拜五的行情能不能，礼拜五的行情纳斯达克稳住，小涨小跌的话那就影响不大，道琼就会反弹。但是纳斯达克如果又是一根下跌走势，道琼还不见得能够收红继续做反弹哦。那最关键的重点来，我们一个个观察。你看富邦 VIX 今天涨了 5.55%， 盘中的时间有没有注意到1、2、3、4、5、6盘中时间有6笔大单超过1000张以上。在盘中时间里面，你看9:07一开盘6.5块3944张，这是谁买的？绝对不是散户。散户你说买个100张60几万，买个300张500张也不过是200万300万，可是你要买个3944张要多少资金？1000张就要600多万，6.5块的话1000张要650万，4000张的成交量要多少？一笔下去几千万呢，这是忠实大户在买，盘中6笔超过1000张以上，谁在买？再来你看到11:47一笔还有2465张，今天很多的大量都在6.5块。你仔细观察，昨天 VIX 34000张，今天多少？增加快2倍，98800张，是谁在买？这是一个关键重点。那个这个关键重点呢，其实涨上来我也不是叫投资朋友说啊，涨上来赶快听我们会员台叫追价，没有意义。最重要的重点，你看这一波高档下来，鸿海我们当初在87.8附近卖掉，今天收多少？82.3，已经差了多少？5.5块，十张差了50000。那这两天也有好友问我说，老师我鸿海看到你讲说要卖，我犹豫了一下没有卖到，那现在还要卖吗？我说不要追杀，你买在80几块90块还算是低价位，不是买在110、120要解套还是有机会，只是说要多等一下。好，多等一下，短短几天已经跌了5.5块的价差，我们要如果接回来，谁最具有资格低档买进？是我。那么不是只有鸿海哦，6月初卖掉的叶城
那个时候221块卖掉，扣掉除息，你看看今天剩多少？194，扣掉除息也差了18块。很多好友也看到了，当初我们在220块附近建议卖掉的时候，把说这个地方卖掉，卖掉以后你看回来，一个差距，一个翻身，扣掉9块钱的除息也差了18块。不是只有如此啊，之前我们讲的稳茂，当初有先调节的，有没有调节的稳茂已经差了多少？40块。我们要买回来很容易啊，但是我不叫投资朋友，不叫会员朋友去猜底去摸底。为什么？美国纳斯达克才第一天下跌，今天晚上续跌的机会很大，拖累美国，拖累整个亚洲股市，会改变整个中期趋势。关键不要猜底，不要摸底。我自己评估的方式跟模式里面，我自己知道说这个盘势节奏该反弹的时候，跟着该做多的时候，我会带你进场做多。但是我绝对不是每天设飞镖，每天给你介绍很多强势个股呢，为了收会员，这个真的没有意义啦。所以今天盘中盘后，就有很多好朋友问我说，老师，明天就是礼拜六礼拜天了，你这个礼拜有没有办讲座？没有。好，真的没有。我们从6月2号规划说6月13号是一个大关键日，6月13号我把所有股票包含鸿海全部卖掉之后，只重压 VIX， 我就是在等时间，等这个礼拜大盘从高档回来了433点，我认为这边强反弹的空间不大。鸿海啦、叶城啦、稳茂，我们随便买回来都赚一段，是不是？但是我认为我自己的规划还不在这个礼拜，在下礼拜。下礼拜我自己规划是在礼拜六，我们先统计好北中南，台北、台中、高雄、北中南。好朋友们，你们想要听我收费讲座，所收场地费500块的一个那个内容，去规划第三季的行情。那么好朋友，你们想要先预约的，我要先统计人数，如果说人数还不够多的话，我觉得没有意思。好，不急，行情有机会是在下个礼拜六开始出现低点机会的时候，我们先跟你预告。你如果想听第三季我的行情规划，来，可以先打电话到我们公司的免付费专线0800-370-888，好，0800-370-888，先来做个预约。好，告诉我们的助理说，我要报名台北还是台中还是高雄，这三场的场地场次我都还没有定，我都还没有定下来。我先做统计，今天盘中就先跟大家预告说，想要听我第三季的行情规划的，先预约。如果人数太少，我也不想办，因为我觉得我们自己该避开的我做到了，甚至行情的掌握，我说这个时间点抢短我们的鸿海、稳茂、叶城，随便抢都一段了。但是我跟各位讲，礼拜五我还是没有出手，礼拜五我还是很稳健的带着我的会员朋友稳稳的做 VIX。 好，这是我的规划。想预约的投资朋友，待会呢就可以拨0800-370-888来做预约报名的动作。那另外你看到这个盘势结构，今天有没有注意到，我在非凡新闻台11点的连线时间里面，我就讲说拉低价位的股票，包含 LED 啦，包含被动元件，结果呢你有没有看出来是在出高价的？今天华新科尾盘差一点要达到跌停板哦，大跌了 8.4%， 一张跌了29块半，一块一股跌了29块半，齐力新大跌12块，跌 7%， 那么甚至包含国巨跌45块，跌 4.5%， 有没有看懂这个控盘的节奏？拉低价位的花不了他们多少钱，高价位随便一档国巨今天100多亿啊，有没有？今天一档国巨11000多张，今天100多亿，好不好出？很好出啊。所以很多好朋友，你们看不懂这个节奏的时候，你回头想想，为什么在当初高档的时候，我就提醒大家，月均线上升趋势线如果支撑1045跌破的话要避开，
到今天收盘，我在1080跟大家预告了，今天已经跌了多少？138块。如果说从最高点1255来看的话，到今天942块，已经跌了多少？300多块，一张差30万。我是事先讲的，我不是事后讲的哦。国巨如此，你看华新科，当初我说上升趋势线十日均线跌破的话要避开，那个时候394，今天剩多少？320.5，差了73.5块，真的差了73.5块，一张差73,500，十张差了735,000，这些都是我们在每天直播里面跟大家分享的。你说我真的要做生意，我就跟你讲说我带会员去放空，好，某组会员去放空国巨，放空华新科，你看现在十张赚735,000，真的啦，真的敢去高档空国巨空华新科的市场的人数不多啊。再来，之前今年去喊空的，你自己问问看，全市场上去喊空的，空在高点吗？绝对不是，我叫你高档避开的，我是赢家。真的去喊放空的很多都是低档半山腰被一路嘎上去，我讲的对不对？那么华新科394到今天320.5，73.5块，光是讲这个，我说我在做功德，我真的在做功德。我知道大部分跟着我的会员朋友，我现在会员人数不是说没有会员人数啊，我们每一次喊空下去的时候，去年八月底九月初空苹果股的时候，很多人还是跟我讲，老师你不要看苹果股这么热啊，钓不到券。前五大券商还包含元大这些哦，常常是钓不到券。那你说喊空不是喊假的吗？相对的，今年这一波被动元件，你看齐力新这两天融券已经补的差不多了，国巨、华新科这些都是一个一个要融券回补的，融券都受伤非常非常重啊，我讲真的。那关键重点来一个一个看，你看齐力新，我们当初讲的193缺口这个位置回补的话要避开，从200块到今天161，差了39块，快20%，快20%，多不多？非常多。这些现象再到今天晚上，离岸风电电厂竞标开标了，每度电 2.2245， 比台电目前的售价 2.6 更低，恭喜台电，好，找到国际标风力发电哦，不用5块6块，还竟然只有 2.2245， 比台电的现在的价格 2.6 更低。我真的很想鼓励台电啊，赶快这个案子呢多发10个出去，那台湾的电力呢不但够，而且呢成本还会降。 2.2245 哎，讲白一点，这些得标厂商得下去啊会流眼泪的，我讲真的，这种才是国际标正常合理的价格水准。那前面那个标案呢，好，这些东西我就不讲太多了，点到为止就好。你看今天的一个世纪钢啊，这些世纪钢的股价都有点比较弱势一些，你就知道为什么了。好，那再来机会怎么样留给准备好的人，接下来第三季什么样的标的个股会涨。如果只是讲每天的强势个股，我说过我每天的黄金大标股锁定最强的标的，不要说事后讲，很多好朋友会员朋友也都在问我说，老师可不可以追有些股票，你自己看光磊也真的够强，今天好多人问我光磊，今天爆量13万张，你如果说是低档买的，今天出在高档，恭喜你赚到了10%、20%以上。但是你今天是高档买的，到收盘翻 K， 快10%哎！这种现象不是一次，很多，真的很多。你真的有在做强势股的投资朋友，你的感受绝对就跟我做老师的那个态度一样，很深刻。那么这种现象，我也知道，好朋友问我的部分不是只有这些啊。来，
我们先回答一下好朋友一些个股问题，我们再讲下一段好了。好，大家晚安。好，我就不再一个一个再跟大家打招呼。好，大家晚安。那陈明康问说，6207的雷科可不可以买？短线是强势，已经涨上去了，要追价，它本身是跟着被动元件走低价，你要追强势个股可以，它今天也确实收盘是强势，追就是设停损。什么样设停损呢？追今天的强势，比方说你今天像光磊来讲好了，你今天一开盘去买光磊，跌下来一开盘还可以等接受，但是冲上去短线你要做当冲，还是说压回又回到开盘下，有没有？你仔细看这个开盘位置，盘中再回来一次的时候支撑点，但是一跌破呢就转弱。你做短线的强势个股，就像我们的黄金大标股这些时候锁定的个股呢，同样的道理，买强要更强的表现。买强势个股，如果说买了以后就往下跌，没有再回到你的成本之上，尾盘一定要设停损。好，就是这么简单。做强势股其实没有这么难的，可是你如果说你真的带会员操作的规模是几亿元以上的资金在做操作的时候，你就知道说其实啊，你考量的事情不是只是股价强不强。好，这点你了解一下。好，那么再来，陈明康问，有问说的3147的个股可不可以买？大宗的成交量，好，3147的大宗成交量说实在太少。就我自己的观点来讲，你说不要说什么几百张了，几千张以内的话，以现在目前大盘成交量都是1300、1400、1800亿，你只买那种1000张以下、2000张以下的股票，我不建议买。买进去很容易，要涨很容易，结果呢，你真的要出的时候一下量缩不好出。基本上这种量连几千张都没有的，我不建议买。好，我觉得简单跟你回答。好，那朋友妹黄小姐问到说，6129买在10.5，普城买在10.5，其实这两天它的量就有真的出来了，它算一个短线强势个股，有没有注意到沿着回档月线再攻？它现在短线的压力十日均线 10.23， 你的操作节奏就是在月线跟十日线，十日线突破上去续报，有机会再去挑战前高，因为现在走的就是低价位为主，支撑点月线9.5设停损点。好，这是在整个技术面的形态操作。好，那么再来 Lion Chain 也问到说 GIS 怎么了，还记不记得我昨天跟你讲的，昨天除夕第一天有没有形成跳空缺口？在技术面的观点，它不管除权除夕，缺口就是缺口，有量就是有量，没有量就是没有量。技术面的观点你要知道哦，我先教你这个观念。其实很多的技术分析它不会跟你讲这些，技术分析它是走过去的统计数字应用到未来的分析趋势，能不能重复它的历史经验，这就是技术分析的精髓，有没有听懂？也就是说技术面它形成跳空缺口，虽然是因为我们知道是除夕因素，但是就是跳空缺口跌破月线拉回。很多好友也在问我说，老师要不要参加他的除夕？好友们，你们都可以做见证，甚至你现在有看我直播的，来，你都可以帮我反映一下，我是不是叫你不要参加他的除夕？昨天盘中一度涨了6.5填息，收盘压下来只有涨2块，今天贴息，非常可惜。为什么呢？最简单的，你看看鸿海，我们在13号卖掉，卖在起跌点的位置，不是最高点。当初也有好朋友问我说，老师为什么不卖高点？如果说天天追高杀低的话可以，我做得到，但是我们抓的是一个利多转折的关键点，6月13号卖掉。你看今天的鸿海一路下跌下来，今天鸿海还是股东会耶，可惜呀，真的可惜。所以6456的业成下半年不是业绩不好，它再回测这个颈线不要跌破 191.5。 好，我之前也跟各位讲过不要跌破，你看看颈线跌破的今天的金店跳空破颈线支撑一根中黑，外资卖了6450张，
并不好。这种现象其实好几档股票都有类似的模式，像好朋友也问我说，你看之前的华通还记不记得我当初有画一条一个颈线位置给你看的，来我们再画出来一下，我说这种突破平台颈线强攻的，当初也有好朋友问我说，老师华通可不可以买？不是不能买，买了以后第二天不涨你就要出，不能说第二天去追，追了以后不涨呢到今天才来问我说可不可以续报。同样的道理，很多好朋友你今天要看雷科啦，看 LED 啦，其实你都可以去做，做了以后呢你会发现我的胜率为什么比较高。第一个，我不是带会员朋友随便的追高杀低。第二个，你再回头看这种技术面的观点，我就跟大家讲过，美绿有没有，它之前的低点突破上去之后不能再回来。我说当初也有好朋友问我说，老师你这边就说卖掉，卖掉之后又涨一下下，我说你不用担心，六月份还会回来，你看现在回到多少，141.5，比你当初卖在这里的位置点还要来得低。你要买吗？我还是建议你不要买。我说过第一季亏损我不喜欢，好，我不喜欢第一季亏损，第二季第三季即使给我赚，要多大的力量才能够把第一季落后的获利赚回来，很吃力的。你看看今天的美绿收盘价141.5，是不是创了六月以来的低点，还没有见低点。就像前两天好朋友问我说，老师你看威盛，威盛好强哦，今天最高来到52.5，好强势哦。我说威盛在涨，它真的有一些利多转到系统上啊，软体整合啦，这些的一个功能方面业务方面有转型。但是我跟你讲什么，我说你看到威盛大涨的时候我替一档股票很担心，讲完第二天长黑中黑啦，中黑又跌下来了，股价今天最低56.1，越来越逼近今年的最低点。宏达电有没有印证？好，这些都是题外话了。其实我就讲一个关键点，就是说其实很多个股啊，不是你想象的台面上这么简单，每一档股票的涨跌都有它背后的故事。说真的，这些故事以后再慢慢讲。好，那好朋友讲说4976的嘉陵什么时候适合进场，短线上最好的位置点它要守住十日均线，现在有没有守住？没有。但是股价从74跌到今天58.1，是不是我跟你讲的这种强势股拉回来才是好买点？那么你先观察下礼拜礼拜一礼拜二56.1的低点，甚至它这个地方缺口位置53.4，前高53.4，会不会再回撤？最好是不要回撤，如果回撤越深的话，那是不是变成说怎么上去怎么下来？可是很关键的，这个时候分盘交易时间还没到，所以也不要急，好，也不要急。就是为什么我也跟很多好朋友讲，我们的鸿海啦、叶城啦，甚至稳茂卖掉的部位，我现在随便拉回来买都是一段的价差可以做。但是我不是只是为了这个下跌这一段啊，我要的是下跌这一段避开以后要买了会涨，买了会涨那才是最重要的，对不对？所以关键重点我还是跟各位讲，强势股拉回有它的方法去做观察，不要随便自己太早做切入，好不好？好，再回答一个问题。好，再来一下，那再来我们再回答一个黄汉生有问到说，目前鸿海不是融资一直增加所以才一直跌吗？这个部分我就跟各位讲过，鸿海的融资不是股价的关键，好，不是股价的关键。有机会我再到现场跟大家分享的时候，演讲会场上我再跟你说一遍，这个地方不适合在直播讲，这个融资不是散户买的。好，我再讲一次，鸿海跌下来不是因为融资增加，绝对不是。我先给你看一个图好了，你如果看完以后你就知道，我在演讲会场上其实讲了很多故事啊。来来来，鸿海最低价68.8的时候，这个位置的低点为什么是融资最高？
股价涨到100多块的时候，为什么是融资最低？为什么股价涨上来高点的时候融资高档，股价跌下来的时候融资一直减，122.5块的时候融资在低档？你告诉我，这是散户融资害的吗？绝对不是。这个点就非常非常好的例子，鸿海的融资68.8块的时候，20几万张最低点出现在融资最高，是不是很多精彩的故事？这其实我都之前讲过，我演讲会场上已经讲过好几次了。有兴趣想要知道更深入一点的哈，我们在演讲会场上再跟大家讲，好不好？好，我们先讲内容部分。今天呢，其实重点内容啊，其实后面会越来越精彩哦。来，股价惯性里面有一个东西叫做比特币，还记不记得我讲过比特币？比特币在去年12月17号全省的讲座里面，全省讲座预告说比特币的泡沫要破灭了。那时候比特币涨了60几倍，涨到19000多的时候，最高19891天价。为什么在高档的时候我说全省预告要泡沫了？有一个很重要因素，你看到在最近呢，不要说12月了，6月13号我的直播里面有没有跟各位讲，2月6号、4月1号有没有两次比特币的低点？两次比特币的低点跟道琼是同步探低点，然后6月13号的这个比特币的报价跌破了4月1号，有没有记得6419跌破6455破低点？我说那时候的道琼253206月12号的收盘价会不会下跌？你现在看到我讲完以后，道琼8天下跌，跌了860点。那我再给你看一个数字，这一周周末除了美国股市要看之外，还有一个数字一定要看的，就是比特币。前面我在6月13号跟你做一个对比的时候，市场的有一个说法叫做比特币是 QE 泡沫的黑影。美国6月13号再度的第七度升息，比特币6月13号收盘破4月的低点6419，有没有记起来？刚才6点20分左右多少？6324，重挫。这是什么意义？这些观点你真的有空好好想一想。我讲的这一句话，比特币 QE 泡沫的黑影，当整个 QE 的资金开始收缩，美国已经七度的升息，今天6月22号比特币破6400，比特币6400跌破了6324，破四月的低点。你说道琼今天晚上反弹多还是少？还是会下跌。如果道琼今天晚上第九天下跌，你知道吗？是创1978年41年以来最长的一次。为什么？如果下跌的话，为什么？只有一个原因，川普的关税之乱。美国科技股昨天亚马逊带头跌，就是因为也要磕每一周的销售税，磕税啊，磕下去，我告诉你，整个市场的销售、市场的营业活动、市场的经济活动，在第三季末、第四季全部都会看到经济数字往下掉，往下掉，不是降，是往下掉。七月的税收会开始增，现在都还没有看到哦，所以很多的市场还没有反应。但是道琼连八跌就是一个预警。那这些关键重点其实我们在高档都跟各位讲过，我不希望事后再来去讲，事后再来讲我只能追溯说，好像我每一次每一次每一年每一年都有很辉煌的战绩啊，这都是每一次在关键点位会员的传真稿、会员的扣讯动作上，我们是一步一步一脚印的踏出来的。
比特币的指标汉讯，看到今天又继续下跌了，你有什么感受？汉讯最低点五月份的最低点 128.5 跟今天的收盘130只差一块半，最后防线不可以跌破，如果再跌破的话，第一季很赚钱，那后面呢没了。这还会影响一个重点哦，你看到比特币大跌的时候，不是只有比特币指标的汉讯啊，还有一个重点的指标股台积电。台积电第二季第三季市场也很担心它的比特币这一块的代工会下降，真的会下降。所以比特币你看到礼拜五今天大跌破6400，第一个指标股的汉讯从420，它从26块涨到420，涨多少？怎么上去怎么下来？现在的价格已经跌了快多少？300块啊，这一段下来跌了290，跌了 69%,290 块，一张29万，怎么上去怎么下来？我没有做，我就跟你讲真的，从去年12月这一波比特币涨上去的时候，很多人哇涨上去什么都有，国巨、华新科、和生堂是不是涨上去每个都有？我没有，我就是说我没有。那汉讯呢，现在跌了290块，跌了快70%，那些人都没有啦。好，我跟你讲真话。好，接下来一个重点，你看看中美金，昨天我还是跟你追踪啊，中美金到今天差了13块，这些都是过去的惯性，我们教给大家的。好，我就不重复了。台盛科颈线跌破，今天又大跌 137.5， 已经差了25.5块。甚至环球金昨天涨今天又大跌，已经差50块了。我一直跟各位讲，台盛科环球金我们当初在前年第四季推荐的时候才35块，才77块，现在涨到多少？600块。有人告诉我说，老师可不可以去抢短？你抢抢看。刚才我们在跟好友在回复的时候，我就讲一个观点，新手买在山顶上，老手套在半山腰，不要抢短。好，不要抢短，这一段跌下来已经跌了50块了耶。最明显最明显的例子，我昨天讲的可成，大盘今天不是小跌吗？可成我昨天画这一条上升趋势线，请你避开，有没有？昨天讲完今天跌8.5块，盘中还是有好友问我说，老师可不可以买回来，可不可以买回来？好不容易我昨天跟你讲说，六条均线纠结跌下来的话，会变成盖头反压往下压，都是压力，跟电子股一样。今天跌8.5块，这都是昨天讲的啊。好朋友你避开了没有？好，先看这些后， 我讲真的啦，有些时候看到一些股票会难过啦。你看太阳能破底了，就是一样破底，你不想卖的你就是不想卖。精华到今天已经差了71块，你如果听得进去我讲的内容，这71块扎扎实实的12天你可以完全避开。汉翔不出声音就一路的往下继续破底，今天还是跳空下跌哦，每天一点每天一点每天一点，好可怕，一大段了。再来，这些机会怎么样留给准备好的人？你在周末时间好好想一想。在下礼拜六台北、台中、高雄，你想听我演讲的，我还不见得一定会去办哦。你想听我演讲的可以先打电话预约来做一个报名，我先统计人数，人数太少我也不想办。好，报名专线0800-370-888，0800-370-888。我是办个收费讲座，着收场地费500块。那关键重点，我也知道很多好朋友们想问说，老师那现在股票怎么办？大成钢还可不可以进场？先暂时不要，好，尽量先保守一些。你说红海，谭章元说问到说红海还会再跌吗？会慢慢止住，但是反弹多少不是我决定的，最好我还是希望说它能够出现更好的买点，我能够进场，我认为它这边会慢慢止住。那
Larian Chen 有问到说，光照可不可以进场买？光照光磊，今天就有人在问我，其实我还是跟刚才的说法一样，光照光磊都是短线强势个股，你要去追强势个股，就一个原则，不强你就要卖。这种追高杀低是表演电视上收会员的手法，我到现在我还是学不会，我讲真的我还是学不会。好，所以我不建议你用追加的方式做这种操作的习惯。好的，那么再来哈，我们再看一下泰星可不可以进场。泰星短线上也是今天收强收高的一个股票，你如果要进场的话，短线操作这种强势个股就记得一个原则，短线强势个股你就照着技术面的走法做操作，强就续报，不强的话该卖该冲掉的就要卖。好，这个我是给大家这个建议啦。好，那这个部分来讲，再问一个说，齐力星要不要参加除夕？好，接下来很多股票，今天也有投资朋友问我说，像接下来的国巨啦、齐力星啦、台化啦、台塑集团啦，甚至还包含国泰金、富邦金，我只问你一个问题，接下来一两个月甚至一季的景气，你是看好还是看不好？所谓的看好就是说大盘马上可以冲到11000-12000以上，可以让它做个填息。如果没有这么看好，像我来讲，我认为美国这一次川普的关税之乱影响还会扩大，短线没有急回不要随便轻易出手。那这个地方能不参加除夕就不要参加除夕。我给你个建议，你看看6456的叶城，昨天除夕9块，盘中一度填息6.5块，收盘只涨2块，今天变贴息3块，是不是非常可惜？好，这点你了解一下。好，再来，我们把最后的先讲完。来，你看维新这种头部形态，我讲的时候115，说反弹上来会给你出的机会的时候要把握。今天剩多少？100块。从115，还不是从颈线哦，也不是说反弹点哦，我直播6月7号直播讲的100块，到今天差了15块了，功德一件。我并没有叫你做空，但是我也跟你讲，该卖的要避开。这种现象的头部形态很多啊，头部的破底的弱势的，该调节就是要调节。你看看宜鼎，今天收145.5。已经差8块了，是不是一个头部形态？破颈线有反弹给你卖的，不要去做追价。还有包含群联，今天262.5，前低259，更不可以跌破哦，已经差了10.5块。说真的啦，有些个股，我说真的要如果讲放空啊，哇，我们讲放空的绩效多好啊，不要骗人啦。市场上真的敢放空的会员比例太少了。好，这两年来，尤其是今年被动元件被嘎到空单的非常痛，非常非常痛。相对的，你看美绿，我们当初讲说跌破155的颈线，这个颈线跌破的时候是这个时候155的跌破，那个时候收盘是153，到今天141.5，差了11.5块，都是事先讲的哦。中碳已经差了7块，上银最多，上银营收公布出来开高走低，我说叫做利多出尽，有2-3位好友吧舍不得出，买在500多块的，500多块450块的舍不得出，今天剩多少？340。我看了其实也很难过，我该讲的我讲到了，因为毕竟很多投资朋友，你们都是有些时候看我一天节目、两天节目，或者是看一阵子，后面又没看到了。对你手上的股票，哎，知道说马老师在221块把叶城卖掉了，还好你没有买，还好你跟着卖掉了。今天叶城剩多少？194，扣掉除息9块，也差了18块。你或许也看到了稳茂，我273块调节叫你卖掉。你也没有去追在273块的稳茂，到今天233块的稳茂，40块，不是4块。我该做的功德我也做到了，我做的动作我也分享给你知道，说我在卖，我还放一首歌给你听，白光的等着你回来。
已经差40块了，我随便买我都赚到这个价差了，重点它会不会马上涨，我也不希望套在里面，然后叫你一直抱一直凹，没有意义的。那在做生意不是真的在做行情的价差，关键重点你看看值得，今天又跌下来了，值得跌下来了。我昨天才讲一档股票叫做雅德克，还记不记得？破低点，破今年低点的雅德克，今天大跌21块。你看到它这一段，哇，跌好深哦，都是黑 K 一路跌下来，脸都黑了。今天还跳空往下跌21块。你看到这种走势，气不气啊？真的啦，我看到都很生气啊。怎么会这么弱势？像跳水一样。你问我也没有用啊，我只能跟你讲，弱势该卖的你就是要卖。我昨天讲完，今天又跌21块，今天又跌21块。你仔细看今天的更新，跳空破底，跳空破底，从179块半到今天144，该不该避开？该不该避开？不是只有电子股哎，东元够绩优的代表股吧。东元今天为什么破底？连续这个礼拜，这个礼拜天天都便宜，谁在卖？东元如此，传产的荣成还好，几位好友们四月份有没有？四月份五月份我都叫你先调节的，到现在你看看差一大段，天天都便宜，看了会难过啊。还可以叫会员随便去追股票吗？多等一下，等到下礼拜礼拜六是不是有更好的机会？那宜特你看看，今天这三天天天都便宜，都在破底。所以啦，我跟好朋友讲，周末时间你就听我这些节目内容，你有兴趣的多看两遍三遍也都没有关系。你如果真的想知道第三季的行情规划，我先跟你讲哦，我不是一定要去北中南办讲座哦，我先统计到礼拜一，如果人数我觉得还不够多，那干脆还是取消，没有意义嘛。我们在节目上带着我会员做就好了，我不需要花这么多时间体力去做。相对的，好朋友，你有兴趣想要了解第三季我怎么规划，尤其是下个月马上七月份要开始了，在周末时间到礼拜一为止，拨打我们公司的免付费专线0800-370-888，跟我的服务助理讲说你要报名是台北、台中还是高雄的下周六六月三十号的讲座，我会着收场地费500块的清洁费，好，是收费的讲座。那么先预约报名，人数够多了我才会去办讲座，好，这点先跟大家做一个预告。你要想听的先趁着节目完或者是在周末时间礼拜一之前，礼拜一还可以哦，都可以打电话到0800-370-888来跟我们助理去做一个报名的动作。好，把这些重点先分享给大家，然后每天晚上我的 LINE 好友今天要突破6000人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突破6000人了。再来每天的黄金大标股我还是会追踪这种最强势的，但是我不喜欢叫你去追涨停追价。第二个，好朋友们，刚才已经回答大部分的一个持股问题，如果说你还没有回答到，或者是你看到重播才看到的，可以先加入我生活圈的好友小老鼠 @Asia168 亚洲一路发，非常好记，你用一对一的私讯加入我 LINE@ 的会员免费，同时你在问我私讯的个股，我也是尽量帮助大家免费。好，把这个好东西跟大家一起来分享，也祝大家周末愉快，下周操作顺利哦。